荔枝走江南送给咱们的唯一，希望你会喜欢哦。直播间喜欢的可以点点我们左上角的关注，感谢唯一，谢谢唯一的支持。对，少了个耳环，把它放下来。那一刻很奇怪，咱们就一个也不带了。谢谢，有个神秘的舞蹈。感谢唯一，谢谢。欢迎。
圣诞夹走进直播间，喜欢的可以点点我们左上角关注，还能送个发电机啊，是不是因为我今天掉网了，谢谢曼曼姐刚刚的支持。曼曼姐想看什么舞？曼曼姐想看什么舞？欢迎若即若离。随我清风的流年，感谢用户，谢谢用户，辛苦了一下。没有没有，你喜欢就好，你喜欢就好。我喜欢刚开始那套。感谢唯一，谢谢微阳，喜欢刚开始那套。感谢人生，谢谢微阳。要不你再想想，真的才把衣服给换回来。感谢分享的爱心，谢谢。等一会儿你再不急，我们把那个舞蹈就是，把舞蹈就是，慢慢姐，我给你送一个特别的舞蹈，好不好？送一个特别的舞蹈。送一个特别的舞蹈，可否呀？可否送一个特别的舞蹈？我喜欢戴帽子的衣服，戴帽子的衣服呀。戴帽子的衣服。戴帽子的衣服是不是我今天下午套的那个呀？感谢人生，谢谢人生。你是我江南遇见的。我有一个神秘的舞蹈，我的太喜欢了，跳出来。陪我远方的孤独。不辛苦，不辛苦，你们喜欢就好。感谢我们的温雅，谢谢妙妙，妹妹姐，我有一个神秘的舞蹈。感谢温雅，谢谢温雅。妹妹姐，宝宝说口哨是那个，是那个戴帽子的那个，就是口哨舞，就是口哨舞。我刚刚跳的是走江南。我说戴帽子的舞蹈是口哨舞，戴帽子的。感谢小咪，可是我现在口哨舞跳不了。感谢米儿，谢谢米儿。好家伙，感谢李大爷，宝哥好皮皮。谢谢李大爷的爱心支持，谢谢李大爷，感谢李大爷送来爱心，谢谢。感谢明一九八四，快让我留个神秘的舞蹈。果然就很懂男人哦，男人都是大猪蹄子。大猪蹄子。感谢家人们的支持，谢家人们支持。果然就是比较懂男人。谢谢大家的粉丝团。感谢米儿，谢谢米儿，我超不了。谢谢温阳，以后把你那首歌配个舞就行了。把你那首歌，哪首歌呀？哪首歌配个舞啊？你就说我哪首歌。感谢美人痛，哪首呀？你说的是那个听闻是吗？亲吻远方有你啊，哦！你要看这个舞啊！哎呀，
跳，听风远方有你，是不是？远方有你，我还能一边唱一边跳呢。只能唱，要么跳，要么唱。哎呀，猪狗一直在连我，我现在不连，我现在给大家跳舞，现在连不了。来，就是，好，等一下就跟你跳啊，等一下跟你跳，先跳个神秘的舞蹈。